代表说我们现在其实空气变得更冷冽、更干燥，这就牵涉到现在的节气喽。现在是大寒这个节气，那这个节气代表什么呢？代表说我们现在其实空气变得更冷冽、更干燥。那这时候其实呼吸道还是需要一个比较温和、温暖、湿润的空气的。那这个空气更容易让呼吸道更敏感，特别对一些比如说老年族群呐、或是免疫力较低的族群，或是一些婴幼儿，他们呼吸道更为娇嫩、脆弱，所以他们更容易诱发一些咳嗽啊、气喘之类的呼吸道敏感的症状。